超过了10:44了，你还敢阻止我嘞？你跟我说20分钟了。我早上弄得好。你知道11点之前要吃早餐，我先记录起来，现在立刻就已经执行不当了，立刻就错了。没办法，你自己要这样子啊。这两个时间是后面可以打上去的，然后这个是可以算的。前面计划成后面 duration 可以，然后这个加出来。你早餐吃完就做手机，你吃晚饭，这个就会有预习，跟着考虑题目是缓冲你的时间运动时间，运动前缓冲后，运动前。你什么时候回来？4点多。？3点到4点。3点到4点。就先订的。先订的。1小时50分钟够吗？明天有人，这样还是我帮他。明天你都没有花时间排，你自己。